好想亲眼看看嫁给你的新娘子。我最讨厌大熊了。要给这孩子取什么名字？野比，野比大熊。我真的好想再见到奶奶一面。她还活着，她在走路。本来那么弱小又爱哭的小小大熊，已经变成这么出色的男孩了。我怕我这副德性也许根本没办法让静香过上幸福的日子。大熊，你到底怎么了？为什么不出现？怎么办？再这样下去，大熊会忘记一切的。大熊、但是大熊，你拥有真正的坚强，不是吗？我相信静香一定也注意到你这一点了。我一定会努力挽救我跟静香的未来。一生そばにいるから、一生そばにいて、一生離れないように、一生懸命に。哆啦 A 梦50周年纪念作品 Stand by me 哆啦 A 梦2。